当一场巨大的暴风雪席卷了整片西伯利亚森林，此时的麦克已经迷失了方向，他担心暴雪会再次席卷回来。现在的他必须要尽快找到一处可以让他藏身的地方。正当他快要绝望的时候，眼前出现的一棵百年枯树引起了他的注意。他发现这棵枯树内拥有很大的空间可以让他藏身，于是他决定将这里进行改造。他从树林扛回来一根原木，如果想在这地方过夜，他就必须要让身体离开地面。麦克猜测，这场暴雪很有可能会让今夜的气温达到-20度，但只要让身体离开地面，再加上大树的保护，他感觉今天应该可以度过这极寒之夜。如果此时被困在这里的是你，让你在-20度的无人森林过一夜，但你能选择3件装备，你会带什么呢？大胆的说出来，我看看谁带的装备最厉害。杰克最厉害的装备就是这块羊毛毯，只要坐在上面就感觉不到了。看着现在雪花飘落的形状，他感觉气温在降低，于是他起身来到森林中，开始收集柴火。今天能否过夜的关键就在于柴火是否充足。他到森林中搬回来一根很粗的原木，然后将其分解。之后，他在木头上刮下来木屑。有了火源后，麦克感觉又看到了生存的希望。门前的篝火不仅可以为他提供温暖，最重要的是，在这森林中，野生物种在夜晚非常活跃。他想不到这地方晚上会有什么东西窜出来，而燃烧的篝火就能让95%以上的物种不肯靠近它。北部森林的夜晚来得很快，此时的温度很低。麦克坐在树洞内，守着篝火，开始听周边有没有奇怪的声音。目前看来没有任何的问题，现在他也可以放心的开始准备今夜的晚餐。他将盐块和胡椒砸碎，然后撒在肉排上。今天他要制作一种在大凉山学习到的烹饪方法。当篝火充分燃烧后，他将肉排直接就放在了烧红的木炭上。当肉碰到高温的炭火时，发出滋滋的声音，肉的油脂也被烤制出来。为了能让食物更快的熟透，他在肉上面又铺上了一层木炭。肉被烤制成熟后，牛肉散发着烤出来的炭香味。麦克感觉自己太饿了，切好之后，他将一块牛肉放入口中。热乎的牛肉配合着紧实的口感，这味道实在是太棒了。由于条件有限，他采用了最简单的烹饪方式，但是这种做法不仅保留了肉里面的汁水，而且他感觉这原始的做法却能将肉的香味完全激发出来。饭后，他好像听到了奇怪的声音。于是他开始将篝火里加入更多的柴火，让篝火烧得更旺。在一般的情况下，这种小型的野生物种看到篝火基本都不敢靠近。躲在森林深处的树洞内，外面的温度已经达到了-16度，门口燃烧的篝火在持续的给他提供温暖。麦克感觉很舒服，他要准备休息了。可就在这时，雪开始变大了。他不知道这场雪会持续多久，但躲在树洞里的他很安全，篝火提供的热量足以让他生存。今夜，他只希望能平安度过。